第007妖章，林诺伊。林诺伊来了，长发飘动，在皎洁的月光下，修长的身体上有一层柔和的青灰。他轻盈的迈步到了院外。诺伊，楚风快速起身，院门没有关，看着月色下的身影，他几步就走了过去。林诺伊对他点头。白天虽然经历过一场惊心动魄的大战，险些死在白蛇岭，但现在他平和而宁静。他看着楚风，也在打量院中的一切，被月光映衬，他越发的清艳，有一股不食人间烟火的气韵。我不请自来，他开口，虽然气质偏冷，但并不是有意疏远，他一向如此。高兴还来不及呢。楚风将他让进院中，可惜我父母没有在这里，他们以前一直念叨想看一看你，如果知道你来了一定会非常高兴。楚风在笑，用这种话拉近两人间的距离，可这又不是见家长，但让他这么一说好像有那么一点味道了，脸皮厚的人从来都不会觉得尴尬。你总是这样口不对心。林诺伊瞟了他一眼，随着他进入房间。我一向坦诚，看见你心里什么都藏不住，冲口而出。楚风说的相当的自然。这就是你住的地方？林诺伊一向出众，表现在各个方面，但现在还是有些惊讶之色。这是楚风的家，他第一次到来，的确有些好奇，认真的看着。矜持点，楚风提醒。林诺伊瞪他，不说话。你是女神，不能这么好奇，这很破坏你的形象。楚风说道。你房间中不会藏着什么吧？林诺伊落落大方，轻转身进入他的卧室。我这卧室除了美女还能藏什么？楚风笑着很张扬，就那么盯着她美丽动人的面庞，又看向那双大长腿。其实他略有心虚，黑色短剑就在被子下，他没有想到林诺伊会参观房间，进入他的卧室中。在白蛇岭时，他就是用这把剑宰了木，斩伤银翅天神，还杀了不少异人。他犹豫着要不要告诉他真相，可是他有些担心，怕就此对立。林诺伊一向冷艳，平日间哪有人敢这么放肆地盯着他看。他伸出手，果断直接地推开他的脸，然后他向卧室外走去。楚风跟着走出来，摸向自己的脸，道：我被调戏了。林诺伊不理他，直接来到院中。月光洒落，这里紧邻果园，有果香也有花香弥漫开来，这是一种很芬芳的味道，略带香甜。气候在变化，深秋季节不仅有熟透的果实，还有正在绽放的花蕾，这是过去那些年从未有过的事。你的家很安宁，生活在这里心很容易静下来。林诺伊开口。楚风走了过来，不再嬉皮笑脸，让他舒服地坐在一张藤椅上，送过来一杯清茶，道：诺伊你太累了。他说的是真心话，白天发生的事他都看在眼中，天神生物在跟什么战斗，一条大白蛇导致死伤无数，而这一次林诺伊负责统御那些人，自然有非常大的压力。你看到新闻了，知道太行山发生了什么？林诺伊问道。是的，我很担心你。楚风点头。白蛇出世，这不在所有人的预料中，导弹都杀不死，连世家的弟子跟他一战都生死不明，太过恐怖。你怎么还没有离开？这里太危险。林诺伊看向他，双目深邃，看着你平安离开我再走。楚风说道。林诺伊很宁静，注视着他。好吧，我说实话，那位答应我父母要带我走的大叔，他白天也进太行山了，让我在这里等他。楚风将石桌上的茶杯送到林诺伊的手里。他负伤了，躲起来休养呢，不过没什么大碍，我们马上就会离开。楚风接着说道。还真是一个有趣的大叔。林诺伊竟说出这么一句话，并且笑了笑，红唇背齿非常的灿烂。在这一刻，在柔和的月光下，他的面庞都在发出银白的光，甚至连发丝都根根晶莹，看起来绝美无比。楚风捂着胸口，就这么出神地看着他，目不转睛。你在干嘛？你这么一笑，美到绚烂，晃得我快睁开不眼了，必须使劲睁着才行，同时心跳在加快，得捂着点。你就这么一本正经地胡说八道吧？真的，我可以对天发誓，你知道的，我一向都这么坦诚。楚风放下手，但目光没有移开，看着他道：我早就说过，你要是长笑，谁也挡不住，这份魅力秒杀一切。林诺伊很平静，看向远处的果林，那里月辉洒落，一片朦胧，像是蒙着一层轻纱。你想要什么样的生活？最后他看向楚风，这么问道。平静安宁，当然也不要缺少激情，偶尔来些惊喜与刺激。楚风张嘴就答道，想都没有想。林诺伊顿时笑了，不过这一次没有看向楚风，免得他又盯着看个没完。不行，这么倾城的笑你都不对着我，太奢侈与浪费了。楚风脸皮很厚，凑了过去，非要盯着看。林诺伊看向他道：你所要的生活看似简单，但很难拥有，这世间恐怕很快就没有净土了。楚风知道他言有所指，天地异变，许多生物在进化，一些恐怖的生灵开始渐渐浮现，未来会有各种不可预测的事发生。你喜欢争斗吗？
林诺伊问他。不喜欢。楚风摇头。林诺伊沉默看着远山。楚风补充道，在这个世道下，或许人没有选择，一切都会被逼改变。你去顺天城吧，那里是北方的中心巨城，还能保持一段你想要的安宁。外面有一架直升飞机，你连夜走，这里已经不安全。林诺伊开口。你是来送我走的？楚风静静地看着他。是，白天时我安排天神生物的人撤退，所有人员都已经安全离开，还有一架空余的飞机可以送你走。诺伊。楚风伸手想要拉住他的纤手。想什么呢？林诺伊直接拍掉他的手，平淡地看着他道，只是朋友。我希望你一切安好。好吧。楚风讪讪地放下手。皮厚的人是不会脸红的。他再次开口道，诺伊，我知道你怕我出事，所以特意过来送我一程。但是来接我的那位大叔也不简单。你走后，我和他多半也该走了。楚风在组织语言道，你放心，我不会拿自己的生命开玩笑。等有一天你去顺天城，我请你吃大餐，想看到你下次灿烂的笑。林诺伊看着他不说话。我说的是真的，不会拿自己的性命开玩笑。楚风不再笑，很认真地跟他对视。最终林诺伊点了点头。还有诺伊，你要是遇到什么麻烦，有非常为难的事，一定要告诉我，到时候我会找人帮你。楚风郑重地说道。月夜很静，也很安谧。楚风知道林诺伊对这个世界的变化比他了解的清楚，因为天神生物非常庞大，很早就在接触这方面的事与物。他想请教诺伊，现在到底是什么情况？他开口并进一步询问，这个世界到底怎么了？他明白有些事林诺伊是不能说的，上次他已经有所暗示。林诺伊竟然轻轻一叹，这是很罕有的事。这个世界十分复杂，它还在变化中，大恐怖将要出现，同时机遇也到了。我回去以后将会有各种布置，伴随很多争斗。楚风惊异，林诺伊虽然没有具体说出，但可以知晓他接下来将会面对各种麻烦。天地异变后，有一些大势力，比如菩提基因等，他们所做的事跟天神生物一般，遣出部分异人前往各地的名山大川寻找灵根。楚风静静地听着，没有插嘴。太行山的小树只是我们其中的一个发现而已，事实上天下名山不少，有许多地方都远比太行山出名，神异也更多。楚风动容，忍不住开口道，你的意思是各大名山都有神秘植物会引发争斗？是，有些地方的神秘远超你的想象，多半会有胜数，而且灵根可能会成片。林诺伊告知他。楚风吃惊，成片的灵根意味着会有很多奇异小树并结出果实，他知道那会引发怎样可怕的后果。天地在异变，还在继续中，将会越发不可测，任何一个大的势力想要立足，必须要夺下一座名山才行。林诺伊坦言相告，太行山之战只是一个序幕，真正的大波澜还在后面。可是仅太行山而已就惊出一条大白蛇，其他地方会怎样？难以预料。龙虎山、普陀山、武当山、嵩山、峨眉山、终南山，这些名山都是大势力必争之地。林诺伊的话在楚风心中惊起巨大的波澜。一家一座名山平分不就好了？楚风说道。林诺伊摇头道，目前谁都没有拿下一座呢。这么难？异类出手了，我晚间得到消息，嵩山出现几株发光的金刚菩提树，可能是圣根，菩提基因第一时间杀过去了，就在今晚动手的，结果惨败而归。林诺伊告知。被谁占据了？楚风心中震动。被几头神猿占据了。林诺伊说道。几头神猿？这么厉害？楚风露出金融。菩提基因有世家门徒，深不可测，他们居然在今晚大败而归。不止太行山有争斗，其他地方也有人在动手。嵩山那里可不是一般的地方，有千年古刹，香火鼎盛，庙宇成片，有一头老猿手段通天，而且如今都会诵经了，非常厉害。林诺伊告知。那些庙宇如今被几头神猿占据，想必会聚拢大批猿猴种类的异兽。楚风可以想象龙虎山、普陀山、武当山、峨眉山、崆峒山等地会发生什么，估计将来也会有惨烈的争斗。现在一座名山已经被异类占据，释迦门徒到底怎么回事？楚风想知道那个中年人为何这么厉害。21年前穆家一个孩童曾意外吃下一枚野果。林诺伊没有提释迦门徒，却说起天神生物内穆家的一个人，这让楚风诧异。后来他发生异变，无比强大。林诺伊看着他，美眸深邃。21年前怎么就有异果了？楚风惊疑。他就是穆的兄长，这么多年来很少出现。林诺伊说完便起身向院外走去。月光下他笼罩着一层洁白的光辉，神圣而美丽，肌肤雪白如玉石，就连发丝都在发光。楚风看着他完美的背影一阵出神，他就这么直接离开了。
他实在太聪明，难道知道我是谁了？第0072章，举世震惊。林诺一在月夜下很出尘，身体明净，带着朦胧光晕，他远去了，跟一些人会合。最后他轻轻挥手，登上直升机，就这样离开。楚风转身回到院中，刚才他嬉笑不羁，只是想掩饰自己的身份，但现在看来，林诺一太聪明，或许早已知晓。楚风恢复平静，早已没有轻佻之色，开始认真的思忖。林诺一的那些话藏着非常有价值的信息，让他颇受触动。他问释迦门徒的事，林诺一却不答，反而说起木的兄长。21年前，楚风琢磨，为了进一步确定，他在通讯器上搜索，立刻出现很多相关页面，都是多年前的报道。是这样，他点头。后文明时代，在这段很长的岁月中，曾发生数起神秘变故，对于普通人来说，至今无解。21年前就曾发生过一次，当时地磁异常导致各种通讯中断，并伴有轻微地震，而且是全球范围的，经济损失难以估量。有些地区曾出现刺目的地磁光，十分绚烂。这只是一部分表象，究竟发生了什么诡异变故，普通人至今不知。那应该是一次异变，在那个时期，或许就有个别地方出现神秘果实，只不过远不能和现在比。楚风自语，如今异变才算真正到来，无比猛烈。21年前或许有一人诞生，但数量肯定极少。林诺一提到那个时间段，说出木的兄长的事，等于为他揭开一大片迷雾，由此可以猜测到很多。跟白蛇大战的释迦门徒千叶，真正的身份是一位异人。林诺一提到木的兄长，等于间接回答了释迦门徒的问题，因为他们都是上一个时期的异人。同时他也是在示警，要小心木的兄长吗？也正是因为如此，楚风猜测他或许知道了，他就是牛神王杀了木。清晨东方才透出第一缕夕光，黄牛就醒了，嗖的一声窜到院中，盯着那个木桶，一脸的希冀之色。楚风也走来，他比黄牛还期待。冒！黄牛恼怒，因为木桶中还是没有绿芽冒出，这让他失望与愤懑。一天两天，转眼间过去4天，外界发生很多事，比如太行山附近有军队出现，有各种可怕的热武器被运来。很明显这是在准备对付白蛇。不过大蛇一直没有出现，据传他钻进峡谷中，沿着地下河离开了，这让人们忧心忡忡。他再一次出现的话，多半就是血雨腥风。这几天网络上有各种报道，关于太行山一战的详细情况有不少都被人泄露出来。比如说木被杀了，这可是天神生物重要成员木家的人，绝非小事。甚至有模糊的画面被一位异人拍摄下来，牛神王一剑挥出，斩掉木的头颅，干净利落。经此一役，牛神王被人们熟知，他敢杀木，更敢跟银翅天神对战。他用弓箭射穿金字塔顶端那位异人的躯体，想不引发轰动都不行。可惜弯弓射银翅天神的画面没有被拍摄下来，据在场的异人回忆，非常震撼。不少人都觉得遗憾，想亲眼目睹那一战。或许有人记录下来了，曾有一个疯子导演在那里不要命的跟拍，有异人告知外界的人，可周已天消失了，很多人寻找他都没有结果。有人猜测他跟几名助手都死在白蛇岭，没能逃出来。还有人说他被相关部门请走，要依据他所拍摄的下来的资料详细评估那一役，了解白蛇的恐怖之处。放心，周以天会出现的，绝对没死，他还要放出一部史诗级神话大剧呢。有人非常自信，一副言之凿凿的口气这么说道。这一战金刚的不坏之身引发轰动，有人拍下他硬抗子弹的画面，神勇无匹，还有一张照片正好是他斩杀装甲车那么大的野猪的画面。此外林诺一、江洛神、释迦门徒千叶、银翅天神等也都成为人们议论的焦点人物。白蛇岭一役引发轩然大波，数天下来都无法宁静，人们见识到异兽的可怕，对未来充满担忧。在这期间国外也发生一些不同寻常的事，有人称发现一头黑龙，形似巨蜥，长有翅膀，横空而过，引发恐慌。还有人说奥林匹斯山上有圣树生长，不久后有人站出来辟谣，但也有人驳斥他。更多奇异的事流传出，引发巨大波澜，国外也不宁静了，人们对未来有种惶恐。第五天黄牛等不及了，因为大黑牛已经开始催促他上路，并告诉他近期可能有会剧烈异变发生。黄牛扒开木桶里的土，仔细观察那颗种子，楚风也凑上前跟他一起凝视。有变化，而且非常大，这里种子通体绿莹莹，生机勃勃，斑纹彻底覆盖种子整体，可惜依旧没有发芽。楚风将它放在掌心，越发觉得有种莫名的神韵，甚是惊人。那些斑纹越看越繁复，像是藏着什么奥秘，说不清道不明，那只是一种直觉。我等。黄牛拒绝大黑牛远去，坚持再逗留几天。
就这样又过去五天，一人一牛一直在等待种子发芽，希望可以带给他们惊喜。可他们失望了，前后加起来十天过去，他都没有破土而出的迹象。黄牛再次挖出种子，让他有些不安的是，这次没什么变化，跟几天前一样，绿莹莹，很通透，没有更进一步。楚风失望，难道成年人大半个拳头大的一土块还不够吗？不足以滋养种子发芽。我忍。黄牛焦躁，但还是刻下这两个字，他决定再等上一等。白蛇岭一战结束第十三天，这一日天气灰蒙蒙，随后越发暗淡，直到最后北方大片地区暴雨倾盆，电闪雷鸣，天气极其恶劣。天哪，大事件爆发了，白蛇出世，发狂屠城。这一天极其血腥，白蛇出世震惊天下，网络上已经沸腾，人们恐惧无比。白蛇屠城引发无法想象的可怕后果，让天下各地都惊慌了。距离太行山300里外的一座小城，人口大约15万上下，遭遇灾难性的一天。在大雨滂沱之际，一条白色的大蛇御风而行，带着暴雨降临在这里，肆虐全城。这太可怕了，他说要屠城，真的付之行动了。白蛇曾扬言要屠掉两城，肯定还要有所行动。人们战栗，消息传出，整片人类世界都被震惊，就是国外也不例外。人们意识到灾难或许即将陆续降临，世间异兽中的王爵不止一头。白蛇横空，震惊各地，军队在调动，导弹在发射，可是都没有拦住他。白蛇出击后迅速消失，依旧是沿着地下河离去。菩提基因、先秦研究院、天神生物、地外文明所，最起码有七八家大势力与组织被召集，出动一批顶尖艺人跟随军队去围剿白蛇。但是白蛇一击远遁，寻不到踪迹。他速度快是一方面，更为可怕的是他的神诀可以躲避危险。同一日，白蛇在距离太行山400里外现身，再次开始行动。天色黑得像锅底一般，阴沉着，暴风骤雨，电闪雷鸣，北方大范围降雨，有的地区伸手不见五指。在这种恶劣的环境下围剿白蛇难度无疑大增。漆黑的天地，唯有闪电划过时才能看到景物，显得压抑而沉闷。这是一座人口约有20万的小城，当一道炽盛的闪电劈落时，天地发亮，人们惊悚地看到一条大白蛇进入城中，在街道上横行。砰，当蛇尾甩过时，楼房崩塌，接着它快速游动，从一座建筑物缠绕向另一座，稍微用力一勒，整栋楼房就会断裂，景象恐怖。目标出现在西北，这次不要让它逃掉。军队中有人怒吼，眼睛都红了。然而白蛇行动太迅速，在暴雨中，在闪电下，它又消失了。它没有逐一对人类下手，但是所有建筑都没有放过，摧毁这座小城，跟上一座城市一样，在它离开后断壁残垣，一片残破，两座城市的建筑被毁，有大量的人员伤亡，那是一个很惊人的数字。屠城真的应验了，白蛇横扫两座城市。唯一庆幸的是，他没有选择对大城动手，更没有逐一的进攻每一个人，只是在毁建筑，横扫而过。有大批的人幸存下来，但也有许多人死去，两座小城化作废墟。白蛇遁走，就这么消失了。强大的异人还有导弹等都没有能锁定他，被他逃到未知处。当日消息传遍世界各地，这是一场大灾难，在预示着某种危机，举世震惊，各种报道铺天盖地，引发所有人讨论，并引发大惶恐。快走，不能待下去了。大黑牛找上门来，要带走黄牛。再等几日。黄牛不甘心，他不想放弃。天地巨变加速，我担心这里会有危机降临，而再想回到昆仑山附近的话，可能要多走上几十万里路。大黑牛很严肃，他的话非常惊人，蕴藏着十分可怕的信息。再给我几天时间。黄牛坚持。无论是国内还是国外，各地都沸腾了，发生这么可怕的大事，怎能平静？所有人都在谈论白蛇，他不怕热武器，还可以提前避险，这让人头疼与恐惧。世界各地不少专家纷纷献策，想出各种办法灭大蛇。很快另一件大事发生，让白蛇事件的关注度都降低许多。因为仅过去两日而已，西方某一地区便突然爆发大灾难。一头黑龙出世，愤怒无比，口吐烈焰，焚烧大地，凶威滔天，不可一世。当日他毁掉一座城市，足有50万人死于非命。黑龙发疯，煽动一对巨大的龙翼，口中喷吐神秘火光，焚烧一切，那片地带什么都没有留下，化作焦土。当日黑龙曾咆哮称有人偷到他的龙蛋，这是大灾难发生的起因。举世皆颤，这头黑龙的杀伤力太大，它是由一头巨蜥进化而成的，想不到进化成一头黑龙王。太恐怖了，我感觉世界末日来临了。西方恐惧，一定要杀了他。
西方有些议员发出怒吼声，我们有最强大的武库，必要时可以动用一切禁忌武器，他逃不了。目标发现，已经锁定。一场屠龙战争已经展开，全世界的人都在关注。最起码这头黑龙王无法逃向地下河深处，许多人确信可以在短时间内杀死他。牛犊子，你还走不走？大黑牛焦躁，因为他越来越不安，有种预感，再不走的话可能会有大麻烦。第0073章，千万年未有之变局，黄牛刻字。他还不想走，态度很坚决。大黑牛想暴揍他，都什么时候了还磨蹭。他若有所思，斜睨黄牛，觉得他有古怪，为什么赖着不走。楚风救过我的命，我想报答他，在离开前我要将一身本事都传给他。黄牛睁着眼睛说瞎话，他还想再坚持，不见种子长出来开花，他心中极度不甘。不用，你没什么可教的了，赶紧走吧。楚风拆台，黄牛泪流满面，死活不肯走，并一副很伤感的样子。其实那是被楚风气的，但他不能当着大黑牛的面发作，还得惺惺作态，拉着楚风抹眼泪，依依不舍。真肉麻，受不了你。大黑牛气得转身走了。黄牛见他消失，立刻就扑向楚风，跟他掐架，热泪还没干呢，就愤怒地开始战斗了。楚风落荒而逃，好汉不吃眼前亏，再次进化的黄牛太强横，远不是他所能匹敌的。事实上，黄牛很想直接拎走大木桶，在路上等着他生根发芽，但他怕大黑牛知道真相后跟他抢。相对来说，他还是更相信楚风，主要是因为楚风打不过他。至于前往昆仑，楚风现在没这打算，他父母焦急无比，一天要通上几次话，询问他经走到哪里了。在这之前，他已经说过离顺天城很近了，如果再不回去的话，他怕老两口太焦虑而生出病来。楚风去冷兵器作坊看赵三爷，太行山之行如果没有大雷音功，他多半会死在那里。三爷，感觉身体如何了？楚风询问。他曾剥开一粒松子让赵三爷吃下去，没敢多给，怕出什么意外。浑身精力旺盛，感觉有使不完的力量，像是一下子年轻了20岁，不，比我青壮年时还厉害。赵三爷很激动，他早已关上大门，怕别人路过听到，生意什么的都暂时不做了。赵三爷满头寸许长的白色短发都变黑了不少，身子骨更硬朗了，力量比年轻时大了数倍不止。再吃几粒。楚风低语，剥开四粒松子，都紫莹莹，带着清香，像是紫钻石般透亮。赵三爷张了张嘴，想说什么，但被楚风阻止，让他不要出声，立刻吃下去。楚风跟黄牛探讨过，估计普通人吃下五粒松子就会发生异变，毕竟连黄牛那么强，当吃到第10粒紫金松子时，药效就不明显了，不再变化，更遑论没有经历过任何蜕变的凡人。果然，这一日赵三爷发生异变，力量暴涨，体表浮现一层紫色鳞片，刀枪不入，鳞片出现与否可以随心意而控制。周全知道后泪流满面，为什么其他艺人可以自由控制异常体征，而他的牛犄角却不行，始终长在那里。黄牛告知，这是永固的力量，蜕变的较为彻底。取他二老爷的永固，我希望可以自由变身。周全长嚎。楚风很大方，又送周全几粒松子，觉得他上次仅吃下2粒并没有取得最佳效果。周全又是欢喜又是恐惧，但最后还是吃下去了。果然他还能进化。只是第二日他就哭了，来找楚风和黄牛。坑人啊，我不想活了，我的进化怎么跟人家不一样。周全热泪盈眶，因为第四只犄角长出来了。这一只长在他的后脑，冲着背后方向，跟头顶那只一样，是一只直角。楚风也惊异，周全蜕变所得到的能力跟赵三爷完全不一样，特征截然不同。周全长角可以喷火，而赵三爷则是长紫色鳞片，力大无穷。进化的方向取决于自身体内所隐藏的神秘因子。黄牛刻字告知。你想说啥？我们家祖上是牛进化来的吗？周全愤愤不已。黄牛很认真地点头，认为很有可能。我跟你拼了。周全愤怒向前冲，可瞬间就被一只黑色的大牛蹄子给压在地上，一动不能动。牛魔王。周全吓得直缩脖子，是那头大黑牛神秘兮兮地出现了，居然无声无息。事实上，大黑牛这两天一直在监视黄牛，认为他身上有古怪，不然何以赖着不走，但始终没发现什么异常。黄牛贼滑溜，知道老神棍不好骗，这两天忍着冲动没去木桶那里转悠。当然，究竟是否生根发芽了，他还是能够了解的。不错，是个好苗子。大黑牛将周全放开，上下打量，无比满意。四角血脉很好，你以后就跟着我吧，我好好教导你一番。大黑牛对周全另眼相看，十分满意。周全吓得发毛，跟黄牛在一起还没什么压力，毕竟那是个牛犊子，即便再坏也坏不到哪里去。这头老牛可不一样，天知道活了多么久的岁月，
周全早已通过楚风知道他的来头，这可是昆仑山中的怪物，天地未一变前就早已通灵。事实上，楚风甚至怀疑这头大黑牛就是藏民口中所说的昆仑山凶兽之一。在藏区有传说，昆仑山沉眠着一些瑞兽，当然也有部分凶兽。大黑牛是瑞兽？楚风压根就没那么想过。真要是有来头，也绝对是凶兽，这是他坚定的判断，不可动摇。当然，他不会让大黑牛知道他有这种想法。不错，以后你就叫圣婴吧。大黑牛很看重周全，还给他起了称号。啥玩意？周全一蹦老高，吓到全身汗毛直竖。圣婴是谁？不是西游里面的红孩吗？打死他也不要这个名字，没啥好下场。你有意见？大黑牛瞪眼。我，周全张了张嘴，硬是没敢反对，对这头大黑牛实在发怵，那可是敢冒犯白蛇的主，最后还全身而退了。你不是有一个哥哥在西部的一个城市吗？跟我走，回头带你们一家去团聚，我回火焰山的话会路过那里。大黑牛说道。这是典型的威逼利诱，先是吓唬周全，而后又给予足够的诱惑。周全的父母一直都很想念大儿子，现在机会出现，大黑牛可以带着他们一家去西部那座城市。这头牛到底有多强不好判断，但最起码是兽王，可以纵横天下，带着他们一家人上路不会有什么危险。好，我跟你走。周全下了决心。这就对了。大黑牛伸出一只蹄子拍了拍他的肩头，咧开大嘴在那里笑。但我能不叫圣婴吗？周全道。不行。大黑牛瞪眼。知道这天下什么最重要吗？运势。这关乎老牛我日后能否成圣。你以后就是圣婴了，寓意圣人的子嗣或者弟子。周全 ,Azzy 警号人民币 T 美元警号，他心中诅咒，但是嘴上却不敢叫板。楚风和黄牛相互看了一眼，确认大黑牛这个神棍在监视他们，不然的话怎么会知道周全家里的事，一人一牛更小心了。要屠龙了，西方打开武库，要动用禁忌热武器。真的要出大事啊。晚间，爆炸性消息传遍世界各地。这两日间，西方大规模调动军团，动用导弹等，但都没有将那头黑龙王干掉。他的确没有办法像白蛇那样躲进地下数百米上千米深的暗河中，但是他也能躲避。就像是国内一般，比如太行山深处出现许多莫名的洪荒巨山，西方也如此。在西方的名山大川间出现不少类似的庞大山体，甚至有人认为那是古代传说中的西方神山再现出来。黑龙王逃进北欧的一片神秘大山，那里云雾缭绕，洪荒气息澎湃，卫星居然无法探测，没有办法锁定它。西方军人自然不信邪，各种装甲车与导弹部队直接开赴进去，誓要屠龙。现在西方很多艺人在呐喊，看一看谁能沐浴黑龙王之血，成为屠龙者，再现古代神话中的壮举。然而坦克装甲车开赴进去后损失惨重，遭遇巨大挫败。飞机进去则直接迷航。怪物，全是怪物。一人军团逃亡，遭遇惨败。那些迷雾笼罩的大山中，各种怪物太多，凶禽猛兽遍地，在黑龙王的号令下疯狂冲击他们。虽然早已知道那些神秘大山中有各种厉害的生物，但是军队的人起初不认为对付不了。现实很残酷，毒虫遍地，猛禽横空，怪兽到处都是，闯进去后像是进入一个全新而陌生的世界，他们遭遇重创。最可怕的是那些怪物听从黑龙王的号令，远距离轰杀，动用最强大的热武器将那里夷为平地。西方某军部高层下了最后的命令，武库开启，他们决定动用大杀器一战扫平那些大山。他们不计代价，哪怕浪费，也要将那里彻底推平，就不信杀不死黑龙王。什么怪物，什么凶兽，都见鬼去吧。西方世界沸腾。楚风也在看这些报道，他觉得野黑龙王多半在劫难逃。黄牛摇头，并不认可。大黑牛也来了，现在他手中也有一部通讯器，这是逼楚风去帮他买回来的。自从看到黄牛整天在那里乱戳，他也被影响了，要与时俱进。两头牛掌握通讯器实在不是啥好事。异想天开，真以为这样就能杀死黑龙王，没戏。大黑牛嗤笑。为什么？楚风问道。你以为他们的禁忌热武器能将那里推平？太想当然了。你可知道这些大山后面连着什么地方，有多么广袤？大黑牛看完那些报道后露出不屑之色。连着哪里？折叠空间，无穷无尽。大黑牛告知。什么意思？不久是一片山脉吗？也就是突兀出现的数十上百座大山而已，怎么可能没有边界？楚风不解。就以太行山为例，你觉得只是出现了数百上千座洪荒大山吗？你跟黄牛进去过，可曾走到终点？大黑牛问道。没有。楚风摇头。让他告诉你吧。大黑牛一指黄牛。黄牛不情不愿，但还是刻字告知。世界各地但凡新出现的洪荒大山背后都连着神秘地带，
或者是无垠大地，或者是广袤汪洋，短时间别想走到尽头。不会吧？楚风震撼。知道现在那条白蛇在哪里吗？也已进入洪荒大山，而且成为一方霸主，现在外界根本锁定不了他。大黑牛说道。最近他一直在戒备，怕白蛇摸过来对付他。结果大黑牛发现白蛇进入洪荒大山了。这楚风发呆。这个世界变大了，但远比他想象的还要大，简直无穷无尽。其实这个世界原本就很大，只是在过去漫长的岁月中你们人类没有发现而已。大黑牛说道。这到底怎么回事？楚风认真请教。大黑牛将他书桌上的一张白纸不断折叠，越来越小，最后更是用力一揉，挤压成很小的一团。看到了吗？原本的世界经过折叠然后一揉，一下子变小了，这就是你平日所看到的世界。大黑牛在那里悠然说道。现在稍微拉扯一下，纸团铺展，隐藏的世界面积就出来了。他说着拉伸纸张。不过这只是一种粗放的比喻，并不太对，有很大的问题。大黑牛丢掉那团纸，他指向天宇道，在高空中以人类的视角看，这个世界变动的并不大，还跟以前差不多。不是变很大了吗？楚风不解。你觉得变大是因为将折叠空间算进去了，其实他们一直都在，只是以前你看不到，现在有部分能觉察了。这是一个很复杂的问题，一时间难以说清楚。大黑牛不想多说。又过了数日，西方没有人呐喊了，再无人喊着屠龙。他们遭遇前所未有的挫败，浪费大量的导弹甚至禁忌武器，轰进那片迷雾笼罩的大山中，如同泥牛入海，没掀起什么风浪。他们意识到那后面肯定无比广阔，连着莫名的空间。唯一庆幸的是，除却黑龙王这个本土兽王能出来外，其他凶禽怪兽像是被锁在那片空间，敢硬闯出来的都会焚烧死亡。这让人们稍微安心。无论是白蛇还是黑龙，都是这个世界的生物，但却进化成异类中的王，恐怖无边，即便跑到洪荒大山深处，都可以在一片地狱内成为霸主。可以想象异变的影响有多大，竟让生物可以这般迅速强大。白蛇也就罢了，因为它本就有神话色彩，活了无数年。而那头黑龙早先只是一头老蜥蜴，绝对远无法和现在相比。楚风一直在思忖，异变改变了世界，但实在太迅猛，异人的出现还有各种异类崛起都是在最短的时间内完成的。黄牛，你告诉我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他很想知道究竟。黄牛很慎重，犹豫很久，最后决定告诉他，写下一行字，千万年未有之变局。说的具体一些。我九死一生，所谓而来，乘胜做足。黄牛坦言相告，接着他埋头在那里写下一行又一行的字。这片封锁之地将会有惊天巨变。黄牛在那里接着写。楚风为什么能在最短的时间有这番成就？他告知，就是因为赶上这千万年未有之变局，其他异人也是如此。不然的话，怎么可能会如此？至于释迦门徒千叶、白蛇、黑龙王等能够这么强，甚至闯进洪荒大山中都能称王称霸，皆因为这片天地异变在最短的时间内让他们崛起。我们这里究竟是怎样的一片地界？楚风心中不宁静，这里绝对有大秘密。洪荒大山中无数凶禽猛兽想闯过来，都想来这里蜕变。到目前为止只有一个黄牛成功。这个世界是黄牛继续刻字。第0074章，黄牛哭了。黄牛思忖，仔细考虑，想以最准确的语言描绘出这是怎样的一个地方。禁逐之地。他写下这样四个字，但像是不满意，最后又擦去，再次刻写。枷锁之地。还是四个字，可考虑再三，他又一次抹去。圣陨之地。依旧是四个字，可他又摇头。绝望之地，曙光之地，百战之地，璀璨之地，恐怖之地，凋零之地。他不断的写，又不断的擦去，有些描述相互矛盾，颇为对立，显然他也很头疼，不知道怎么阐释清楚。其实我也不知道。最后他终于停下，留下这么一行字。什么意思？说了这么多，最后又都否定了。楚风很不满意。不过他已看出黄牛没有欺骗，他在努力描述这个世界，但总觉得不够精准，不够全面。我踏上这条路时还太幼小，一些繁琐的事印象不深，我只需记得在这里崛起，最终乘胜做主就行。黄牛告诉他，一条特别的路可以通向这里。楚风惊讶，这里面似乎有什么说法。有很多条路，无数生灵各自踏上，但九成半都得死途中，没几个能平安到达。黄牛告知这些真相。洪荒巨山原本就是这个世界的，属于折叠空间，自始至终都存在。山中的凶禽猛兽属于土生土长，并非黄牛所说的上路的生灵。你来自哪里？楚风问道。黄牛不愿说，走到窗前遥望星空，他开始出神。楚风看向大黑牛。大黑牛翻白眼道，别问我，我是土生土长的。
最后他又补充了一句，吾乃大力牛魔王是也。楚风觉得也就是他神经足够坚韧，不然的话换成其他人遇到这两头牛估计早已头大如斗。很长时间后黄牛才回过神来。楚风想继续问，但他的弹性已经不高。不过黄牛想了想，还是决定告诉他一些事，以后还会有其他厉害的生灵陆续赶来。显然他所说的生灵肯定不是现在洪荒大山中的那些，而是另有可怕来头。楚风很想知道这片地界的机缘到底有多么的非凡，竟引得其他世界的生灵纷至沓来，不惜赴死。在这里一年的收获抵得上其他地界十年百年，怎能不疯狂？黄牛写道。楚风心中波澜起伏，难以平静，那意味着可以在最短的时间内造就出绝顶强者。这的确可怕，会让人疯狂。你要找的究竟是什么？楚风问道。无尽天机，我要进化。黄牛眼中非常热切。比如？楚风让他说的具体一些，了解的足够多，他才能规划好未来的路。既然已经踏上蜕变之路，他不想终止，想进化下去。最顶级的花粉，成片的灵根，甚至传说中的几株圣树，还有其他都可能在这里。黄牛一口气写出很多，那些都是他想要的。这里有那么多非凡之物。楚风严重怀疑，战争曾经将大地摧毁，险些彻底化作废土，经过漫长的恢复才有生机盎然。但是有很多植物都已经消失，缺失了不少种类。那么可怕的事情发生后，这片地界还能有多少所谓的奇药灵根等？哪怕冰封千年，火烧万载，埋葬地下深处千万年，他们也还在，终有一天会复苏，从枯寂中诞生，在灰烬下发芽，再次重现世间。黄牛笃定坚信他们会再现。所以啊，本王注定会成圣。大黑牛坐起，一副舍我其谁的霸道样子。自从看到黄牛霸占一张大床后，他也没什么形象了，每次来到楚风这里都直接侧躺在沙发上，那么庞大的躯体躺靠在上面，沙发嘎吱嘎吱响个不停，让人心疼。大黑牛走了，告诉黄牛再给他最后三天时间，不然的话短期就别指望再去昆仑山了，会有大变故。一天两天，时间过得很快，一转眼三天就过去了，可木桶中的种子还是没有发芽。黄牛急了，因为到了约定的日子。上路吧，去昆仑山，那里还会少得了奇异小树。要知道那可是一处圣山，神话传说最多。楚风开始赶牛。黄牛走来走去，心中烦闷，他知道大黑牛就要回来了，最后的时间马上就要到了。他也知道昆仑山肯定有不少神异小树，但还是对三颗种子有种莫名的渴望。最后黄牛眼冒凶光，蹭的一声窜了过来。你想干什么？楚风戒备。黄牛一蹄子踹裂大木桶，直接将那枚绿莹莹的种子挖出来，而后向嘴里塞去。楚风大怒，要跟他拼命。黄牛快速在地上刻字，一人一半，我保证给你留半颗。他彻底失去耐心，决定吃掉种子，在他看来这也算是一种神秘果实。你敢？楚风向前扑去，他比黄牛还在意种子，一直在期待，绝不能容忍牛角牡丹。但是黄牛等不及了，直接下嘴。咔！当这种声音发出，楚风的心都跟着一颤，恨不得活煮了黄牛。然而下一刻黄牛的表情让他惊诧。黄牛哭了。你少装可怜，赔我的种子。楚风逼近。呜，黄牛抹眼泪，真哭了。并且他用一只蹄子捂着嘴不断的揉，满脸痛苦之色，最后直接将种子吐出落在地上。黄牛泪眼汪汪，张开嘴居然流血了，他摸了摸牙齿，撕心裂肺的痛。地上一枚绿莹莹的种子完好无损，连牙印都没有留下，也没有染血，很干净。楚风赶紧冲过去，将它放在水龙头下面，一口气洗了十遍。而后他警惕着防备黄牛，将种子收了起来。别想再吃，他警告。黄牛一听这话又哭了，吃毛线啊，牙都快掉了还敢啃它。他去漱口，洗净血迹，跑到镜子前不断的照，总算放心，牙没有断也未裂开，只是牙龈出血而已。楚风确定他不敢吃了，终于放心，并且笑呵呵主动将种子放到他眼前，道，要不你再试试看一看能否咬破。猫。黄牛怒了，要跟他对练大力牛魔拳。楚风急忙躲避，道，你又不是不回来了，记住，真要是在昆仑看到成片的灵根，将所有异土都挖回来，到时候三颗种子肯定能生根发芽。黄牛闻言郑重的点头。同时他很生气，一颗破种子而已让他受伤了，等真正长出来，他不仅要得花粉，还要将根茎叶子等都吃个干净，一定要报仇。牛犊子，到底还走不走？大黑牛来了。楚风早已藏好种子，不敢让这头牛知道。黄牛点头，决定上路。我告诉你，昆仑山都快杀成尸山血海了，
都是一些老东西。知道我为什么跑路吗？因为不想掺和，你要是跟我去的话，只能见机行事，别跟个二愣子似的向前冲。大黑牛告诫。楚风吃惊，昆仑山这么惨烈。大黑牛说的好听，不想掺和，其实是跑路了。估计这次是因为吃下松子又进化了，他想杀回去。黄牛点头，神色严肃，表示知道。而周全一家人早已准备好，眼巴巴地望着呢，已经下定决心要西行。保重，再见。楚风送行，他们互道珍重，希望各自平安。天下开始乱了，谁都不知道会怎样，是否还能相见都不好说了。当日西方再次震动，因为又发生一起大事件，一只魔犬出世，横行一座小镇中，将那里化成人间地狱。他拥有两颗头颅，踏着岩浆而行，喷吐毒液，走在镇中简直是世界末日一般。整座小镇都被岩浆焚毁，无一人生还，数千人全部死亡。这引发轩然大波。随后拥有两颗头颅的犬王横行那片地带，一日内连毁两城，造成可怕的恐慌。两座小城虽然人口皆不足十万，但相继被毁，影响太大了，无人能逃生。这只犬王极度凶残。据闻这只狗年岁很大，没有蜕变前，有人在野地中看到过它守着两株小树，那个时候人们对所谓的异果还不知。现在回想起来，那两株小树太非凡。一株小树通体乌黑，另一株小树鲜红如血，都结着果实。那时异变才开始，普通人根本不了解。一位中年人路过那里，出于好奇拍下小树与老狗的照片，并且他尝试将狗赶走，觉得发现了新植物种类。当时老狗发狂跟他拼命，中年人无奈退走，想去找人挖走两株小树，结果回来时果实不见了，那只狗也消失了。天哪，两株小树被挖走，最后都枯死了。那只犬王在追踪挖树人的踪迹，一路杀了过去。最后人们得出这样的结论，毫无疑问这是一场大灾难，西方再次调动兵力对犬王围剿，结果他凶性大发，又屠杀两座小镇，而后逃进洪荒大山中，就此不见。西方人们忧心忡忡，不少人都生活在恐惧中。接下来西方一处高地出现另外一头凶兽，不容外人闯进那片领地，他发出人类的语言警告，胆敢冒犯者杀无赦。西方接连出现几头兽王，很快其他地区也都有类似报告出现。印度出现一头白象王，统领上万头异兽，实力庞大无比，震惊了世人。这很突然，早期竟无人觉察，等到发现时他早已成了气候，周围聚集大量异兽。蒙古大草原上出现一头银狼王，呼啸天地间，万兽战栗。西伯利亚，一时间世界各地接连出现兽王、秦王，形势在一夜间严峻到极点，许多城镇突然面临巨大威胁。至于国内，那就更复杂了。龙虎山、武当山、嵩山、终南山、崆峒山、峨眉山都出现恐怖生物，彼此厮杀，也跟人类的大势力激战，争夺灵山。这才多少天，整片世界都变了，格局在被改写，各地都有血雨腥风在上演。楚风收拾东西，准备离开青阳镇，前往北方的那座巨城顺天。他将异土放进石盒，并将三颗种子埋进土中，方便带在身上。咦，让人吃惊的事情发生，种子与异土收入石盒后，竟散发出生命精气，有绿光腾起。什么情况？楚风心头巨震，石盒来自昆仑山脚下，原本就是收藏三颗种子用的。第0075章惊怒。楚风心中激动，原以为短时间内三颗种子不会有变化了，没有料到临离开时会有这样的惊喜。他小心翼翼将石盒放在书桌上，仔细观看，在里面三颗种子埋在异土中，大致可以看到它们，因为异土像是许多玉石颗粒粘在一起，非常通透。楚风看得真切，是那颗最饱满的种子出现异常，漾起绿莹莹的光，就像是水满自溢，从石盒的边缘流淌下来。一切异象都是他导致的。要发芽了吗？楚风希冀，终于等到这一天，总算没有辜负期望。只是他没有想到会是在石盒中出现转机。石盒三寸高，呈正方体状，但棱角部位像是打磨过，略微圆润。它十分古朴，有些模糊的纹络，不细看的话很难察觉。难道石盒另有玄机，能让种子发芽？他不敢取出种子试验。好不容易等到这一天，如果现在将种子取出来重新栽种在地上，那就太鲁莽了。楚风很开心，有种收获的喜悦感。石盒内绿光跳动片刻便不再漾出，但异土中则更为晶莹，那颗种子在流动蒙蒙光辉。它的生机再壮大，不过被石盒所遮掩，将那股蓬勃之力都封在盒内，使之不能外泄。果然有古怪，石盒很不凡。楚风确信这古朴的石盒有来头，过去竟将它忽略了，如果知道它这么非凡，早就使用了。很快他想到了黄牛，他才刚走就有了这种变化。
黄牛要是知道现在什么情况的话，估计会气得撂蹶子。白蛇岭一战过后，他在这里等了将近20天，却一无所获。石河这么神异，是超出预料的事。可是，我也该走了。楚风皱眉，父母已经多次催促，每天都在跟他通话，非常担心他的安危。而且，大黑牛离开时也曾警告，天地会有巨变，最好早做打算，连他都要提前返回火焰山了。反正有石河，就这么带着上路吧。楚风决定启程。临行前，楚风去冷兵器作坊跟赵三爷告别。三爷，这里不宁静了，或许会有危险，要不你跟我一起走吧。他建议道。老头摇头，不愿意离开。他如今身子骨太健壮了，力大无穷，远超常人。楚风想把大雷音功留下，给他防身，担心青阳镇出事。小楚，你带上吧。你想去顺天城，路途太遥远，2000多里地啊。这世道不太平，很难说路上会发生什么。其实，赵三爷不赞成他回去，2000多里地太遥远了，现在各地多凶禽异兽，一个人远行很危险。但楚风心意已决，想立刻赶到顺天城去。因为楚风曾告诉父母，他如今距离顺天很近，再不出现的话，以前的善意谎言就要被戳破了。小楚，保重。赵三爷送他出门。楚风又去了一趟旧货铺，将自家钥匙给了刘伯，告诉他自己家中的冷柜里全是瘦肉，别浪费掉。这段日子他没少送赵三爷与刘伯野味，现在该离开了。小楚，你一个人上路不行啊，太危险。刘伯满是忧虑。有位一人跟我同行。楚风告别，他离开青阳镇，一路向北。现在他百米距离只需要1秒1，可谓风驰电掣。他迈开双腿，时间不长就在数十里外了。但这种速度无法持久，太快了，运动剧烈，他浑身发热，长时间保持下去的话会出问题。不过楚风没有立刻停下，依旧在狂奔，想看一看极限在哪里。路上他如同一道狂风冲过，飞沙走石。随着时间推移，他开始减速，逐渐变慢，他头顶上蒸腾起阵阵白雾，体表滚烫。一个小时后，楚风停下，差不多跑了200里地。这是惊人的速度，如果传出去会引发轩然大波，人体居然这么强悍，不比车辆慢多少。百米距离1秒1，但只能维持片刻，很难保持。楚风摇头，如果全程都是那种速度，简直要吓死人。他身上有很多汗，那种剧烈运动消耗非常大。缓慢迈步走了一个多小时，他觉得恢复不少，再次开始狂奔，依旧超快，耳畔风声呼呼，沿途各种景物倒退。在过去，这绝对算是超人，人体怎么能迅猛到这一步？道路还在，哪怕有些地方不是马路，也有黄土路接续，不然的话在山林中这么疾驰肯定不行，速度太快很容易撞上山石巨树等。这一次楚风奔行40几分钟就停下了，肌肤很烫，体表都变得鲜红，并有大量白雾冒出，消耗过巨，不能这么赶路。楚风觉得这样负荷过重，万一遇上什么凶禽猛兽，自身体力不佳会出问题。以他的体质来说，一天走上数百里很轻松，不会有一点疲累。如果耗尽体力狂奔，所走的路程肯定会非常恐怖，但是或许会有意外发生。路上十分荒凉，数十上百里难见人烟，这在过去来说完全不可想象。天地未变前，哪有这么空旷的无人区？有些地方林木密集，山中不时传来兽吼。一个小时后，楚风正在匀速行走，突然间感觉狂风扑来，有大片的阴影遮盖半空。嗖的一声，他一闪身就冲出去10几米远，充分发挥自己超人般的体质，离开刚才那个地方。砰！一头黑白相间的大鸟落下，爪子击在地上，土石迸溅，荡起一阵大风。喜鹊！楚风愕然，这只大鸟有5米多长，如果忽略个头的话，跟以前所见过的喜鹊一模一样。很显然，这是一头异变的喜鹊，有了非凡的力量。赵三爷和刘伯的担心是有道理的，沿途太危险，有各种异兽与凶禽，如果一般人上路必死无疑。这头喜鹊很彪悍，腾空而起后再出俯冲，比鹰隼还要凶悍，探出大爪子向楚风的头骨抓去。真要被他抓中的话，肯定会出现几个血窟窿，那寒光闪闪的爪子太锋利，并且力道极大。嗖！楚风身影一晃，便在10米开外了。咔嚓！一棵水桶粗的槐树被喜鹊撞断，他现在铜筋铁骨，力量大得骇人。凶禽异兽都这么强吗？楚风皱眉，在观察这头喜鹊的手段到底多么厉害。结果发现他比一般的异人难对付，正面相抗的话，这头喜鹊多半可以杀死数名异人。显然这头喜鹊有不次于人的智慧，几次攻击未果，他果断放弃，就要冲天而去，怕遭遇危机。我饿了，还没吃中饭，你就别走了。楚风抖手一甩，黑色短剑飞出，扑的一声将喜鹊洞穿，令他坠落下来。不久后这里冒起烟火，楚风将变异的喜鹊给烤了，
当然只是部分肉翅而已，这头鸟太大，吃不了那么多。肉香扑鼻，刚好熟透，不过还没等楚风享用，腥臭扑鼻，山地中闯来一头怪物。它足有一辆卡车那么大，通体乌黑，满身是刺，看起来十分狰狞，这是一个大块头。刺猬，楚风发呆，这种异变也太离谱了，刺猬居然长到这么大。他露出雪白的獠牙，向前猛冲。隔着还有十几米远，这头巨型刺猬突然停下，而后猛的一声嚎叫，咻咻咻，在他的身上一根又一根乌黑的长刺飞出，像是箭羽，又像是铁矛，密密麻麻向着楚风飞去。砰砰砰，楚风拎着烤肉迅速避开，那块地方山石四裂，大树被刺透，乌黑的长刺威力惊人，连刺猬都这么厉害。楚风惊异，这家伙居然可以让满身坚硬的刺飞出这般射杀敌人，一般的异人肯定防不住。他没有近战，不想浪费力气，取出大雷音弓，一箭射出，穿透刺猬的头颅，让他庞大的躯体轰隆一声倒在地上，鲜血流淌。楚风神色凝重，他意识到这个世界完全变了，越来越危险，普通人在野外寸步难行。他饱餐后立刻离开这块区域，结果走出去没多远，就听到身后那里有阵阵低沉的兽吼，几头怪物冲出，迫不及待地啃食喜鹊还有刺猬的尸体，非常血腥，异兽越来越多。楚风皱眉，心情有些沉重，这已经不是他所熟悉的天地，野外越来越危险，有各种异兽与凶禽出没。江宁地处江南，非常繁华，是国内最大的城市之一，天神生物的总部就在这里。碧湖湾别墅区环境极佳，有很多成年人合抱不过来的大树，更有湖泊点缀，其实罗列景致超过不少风景区。一栋别墅内装修讲究，富丽堂皇，如同宫殿般。徐婉仪坐在沙发上生闷气，随后更是砰的一声将靠枕重重地摔在地上，原本性感的面孔浮现冷意。林夜雨走来问道，怎么了？徐婉仪稍微收敛，咬着红唇，带着不愉之色道，再怎么说我也是诺伊的小婶，可他却对我冷言冷语，很不客气。诺伊很聪明，一般不会这么失礼。林夜雨诧异，徐婉仪丹凤眼，红唇鲜艳，平日非常妩媚，但现在却没有笑容道，婉清死去，我很伤心，想调查清楚谁杀了他，结果刚有所动作，诺伊就对我横加指责，我可是他的婶子啊，他却对我不假辞色。你到底做了什么？林夜雨皱眉，凭着他的了解，林诺伊一般不会这么做。上次你我一同去看那个楚风，当时没觉得有什么，但回来后我觉得有些不妥，就派人去北边那座巨城顺天调查他的父母。他瞟了一眼林夜雨，见到他略有沉默，语气放缓道，我知道那个楚风跟诺伊以前有些交情，可他也不能那么不客气啊。你派出的那些人呢，是不是要对付楚风的父母？林夜雨问道。哪里有，才接触而已，诺伊不知道怎么得到消息，立刻斥责我，并且联系顺天的人将我的那些人赶走。徐婉仪恼怒，你不该去动他的父母，如果那个楚风有问题，你针对他就是了。林夜雨说道，你怎么这么偏向诺伊，我都被他斥责了，你还怪我？徐婉仪不满，但他很快又撒桥走过去，抱住林夜雨的手臂道，好了，算我错了，这次有些鲁莽了。路上楚风跟父母通话，告诉他们三四天后就能到顺天。在通话时他明显感觉母亲情绪不对。妈，怎么了？发生了什么？他问道。没事，你赶紧回来就好，现在不太平，我和你爸都很担心你。你没有骗我们吧？真的离顺天很近，我都快到了，你们放心吧。楚风觉得家里有问题。爸，你告诉我家里是不是有事？楚风跟他父亲通话，认真询问，最后他的父亲说了，没再瞒着，今日他们夫妻两人被威胁恫吓了，那些人甚至要动手，想将他们带走。什么人？楚风问道。应该是几名艺人，都有些特别，他父亲告诉他。楚风握紧通讯器，眼中出现冷意，他最怕这种事发生，恨不得立刻赶回去。他敏锐地觉察到，这多半是冲着他来的，这些艺人竟想对他父母下手，他无比愤怒，这触了他的逆鳞。后来又有几人出现，将那些艺人呵斥走了，真的非常感谢他们。楚风的父亲告诉他，爸妈，你们不要怕，那些人暂时不会出现了，跟我回去。楚风结束通话，他收起通讯器，双目中有惊人的光束，他惊怒不已，身上弥漫出可怕的杀气。楚风向前赶路，并让自己冷静下来，他知道这件事不会善了。第0076章追击，他不愿惹事，希望安宁与平静一些，可这些人一次又一次欺人太甚，逼他不得不出手反击。这次是谁？徐婉仪、穆家，还是银翅天神？尤其是前面两个实力都很强，真要调查的话，但凡有所怀疑，多半就会无情下手，牵连无辜，估计那两家根本不会在乎，宁可错杀三千，
不肯放过一个，这符合他们的行事风格。楚风一边赶路一边仔细思忖，穆家无疑是最强的，其次是徐婉仪，他可以借助林夜雨的力量。至于银翅天神，虽然个人战力无匹，但关系与人脉不及前两者。楚风胸腔中有一股怒焰在跳动，这些人肆无忌惮，竟然要对他的父母下手，无论是谁都要付出代价。山林茂密，一路上不时出现各种怪物，楚风数次杀死变异的猛兽，快速奔行，恨不得立刻赶到顺天，他真的很担心父母的安危。江宁碧湖湾别墅区，徐婉仪在帮林夜雨捏肩，轻声细语跟他说着什么。林夜雨开口道，婉清不在了，我也很伤感，但现在看来还是菩提基因的嫌疑最大，那次他们夜袭才导致婉清死去。我也只是对那个楚风有些怀疑而已，毕竟婉清和穆曾经针对过他。徐婉仪说道。他摇了摇头道，既然没有什么证据，那我就放手吧，你放心好了。徐婉仪嫣然一笑，美眸斜瞟，红唇透出晶莹的光泽，甚是妩媚。事实上，就在不久前，他联系了穆家，告知自己的种种怀疑，他短时间内的确不会出手了，但穆家要怎么行动，那就随他们了。穆死了，这可不是小事。他在穆家深得一些长辈宠溺，要不然的话，也不会被人很亲切的直接称呼为穆。最近以来，穆家正在展开各种调查。徐婉仪笑得很甜，他在静等结果，哪怕跟楚风没有什么关系，估计穆家也会让他脱一层皮。穆家的确在行动，最近以来他们在跟踪金刚，想从他入手调查牛神王的来历，因为他们怀疑沙漠的牛神王或许跟菩提基因有关，跟金刚认识。在白蛇岭大战之前，穆曾告知家族他损失了18名异人，都服食过最新药剂，能10倍提升战力。根据现场勘查，18名异人都被异人所杀，当时附近有这种实力的，金刚嫌疑最大。后来得到证实，金刚的确在那片区域出没过，在秘密行动。金刚离开太行山了吗？穆家有人问道。没有，一名异人禀告。这么多天过去，金刚都没有远去，一直在太行山附近徘徊，像是在寻觅着什么。穆家已经遣出顶级高手前去追踪。金刚在找谁？自然是那两头牛，他憋了一肚子火，想查个清楚。他丝毫不知替楚风背了黑锅。当初穆与徐婉清一共派出18名异人，在半路上截杀楚风，结果全被击毙，事后这口锅落在金刚头上。现在这个时期太敏感，没有办法动金刚，况且他很强，连陈海师傅都不见得能杀他。至于那个楚风，穆家有人在下达指令。看得出这个陈海很超凡，实力相当可怕，连穆家人都对他带着敬称，就是他在负责追踪金刚。他是一位拳法高手，练了很多年形意拳，出手如电，罕有敌手。陈海师傅只服食过一枚最为普通的异果，进化效果不明显，一旦日后我们得到奇异小树上的果实让他服用，会立刻造就出一位绝顶强者。这是穆家看中陈海的原因。多叫上几名高手跟着陈海师傅。穆家的一位重要人物吩咐。陈海师傅的形意拳出神入化，还有对手去对付一个凡人还要人帮忙。有人不解。万一楚风就是牛神王呢？不怕一万，就怕万一。是。夜晚篝火跳动。楚风坐在山地中耐心地烤一只山鸡，他一变了，个头没怎么变，但力量骤增，他的慧能轻易啄破钢铁。这实在有点可怕，一只山鸡而已，都已经有这种攻击力。不过他现在已成为楚风的食物，被烤得金黄油亮，香喷喷。味道不错。在赞美食物时，他也有忧虑，变异的猛兽禽鸟越来越多，都可以轻易杀死人类，日后这将会是怎样的一个世界。吃完食物，他取出食盒，对着月光观看，意图下的种子越发的灿烂，绿灰弥漫，喷薄强大的生机。盒盖开启后，种子在腋下绿莹莹，但那种生机被食盒所阻，不能倾泻而出。突然楚风猛地抬头，他有所感应，快速收起食盒，机体绷紧，看向半空。一头猛禽足有6-7米长，贴着山路急速而来。这应该是一只鹰隼蜕变成的异禽，羽翼如金属，在夜晚发出冷冽的光泽，眼睛凶厉盯着这边。楚风吃惊，并不是因为鹰隼过强，而是发现他被驯服了。在他的背上有3个人，还有一只小狗，居然乘鹰而来，这很惊人。这是楚风第一次见到有人驾驭猛禽御空而行，这让他颇受触动。嗖，一个消瘦的男子跳了下来，而此时那头鹰离地面还有6米高呢。砰的一声，他如一杆标枪般定在地上，身体纹丝未动，他双目有神，发出破人的光束，身体虽然略瘦，但却蕴含着惊人的力量。他的机体有一层光泽，给人非常危险的感觉。楚风第一时间戒备，他觉得这个30几岁的中年男子十分危险，比鹰隼还具有野性，如同一头可怕的猛兽。接着鹰隼降低高度，一男一女跳了下来。
男子很矮，只有1米4左右，面带土色。女人还算漂亮，亭亭玉立，刚落在地上，周围就有一株又一株藤蔓破土而出，将她保护在当中。汪！鹰背上还有一只狗，很小，不过一尺长，但是鼻子敏锐，像是确定了什么，对着楚风一顿乱吠。楚风，女子笑着开口，眸波流转，拢了拢秀发，身处藤蔓间，很娇艳。楚风明白了，这几人在追踪他，鹰隼有速度，那只变异的狗则鼻子通灵，一路追到这里。中年男子的目光具有侵略性，盯着楚风，刚才虽然隔着很远，但他还是注意到楚风手中像是有什么东西，绿莹莹。拿出来。中年男子陈海开口，很强势。他是穆家请出来的高手，原本就是要对付楚风，不管是不是牛神王都要拿下，现在怀疑他身上有异物，直接冷硬的索取。你们是什么人？楚风开口问道，想弄清楚他们的来历。有人想对他父母动手，多半就是这三人背后的势力。嗖，那个只有1米5左右，面带土色的男子竟消失，直接对楚风动手。嗯，楚风相当吃惊，危险来自脚下。砰的一声，当他跃起时，原来所站的地方土石迸开，有一柄利刃透了出来，如果没有躲开，脚掌就被削掉了。这让楚风惊异，这个人居然能在地下穿行。砰，他又一次躲开，原地再次冲起一柄利刃，土石飞溅，防不胜防。楚风露出怪异之色，这个人身材低矮，可以在地下穿行，简直跟传说中的土行孙差不多，能力相近。轰，第三次时，楚风没有躲避，而是猛力一脚踏在地上，他的力量何其强大，可以打碎万斤巨石，当即让那里崩碎。他捏拳印，想轰杀这个土行孙。然而土石炸开后，地下没什么坑洞与地道，那个身形低矮的男子像是可以融入土中，踪迹全无。真的非常像土行孙。有意思，你身上果然有古怪。消瘦而危险的中年男子陈海开口，背负双手站在那里，眼神破人，带着冷笑。他是一个拳法高手，将形意拳练出了门道，再加上一颗普通的异果相助，他的实力极其恐怖。虽然机缘比不了金刚、银翅天神，没有服食过奇异小树上的果实，但从实力上来说绝对不弱。他要是能服食异树上的果实，一身战力将会无比恐怖，一跃成为当下的绝顶高手。穆家已经向他保证，会为他提供一枚药效非常强大的神秘果实，助他进化成最强高手之一。将你身上的东西交出来，我不会折辱你。陈海冷漠地说道，他觉得楚风身上有他需要的东西。这是练拳到一定境界后的直觉，那异物了不得，虽然只匆匆看了一眼，但却让他的心受到触动。别不识抬举。陈海盯着楚风，枪的一声，一面奇异的盾牌从他的手臂上滑落到掌中。这个人不仅实力强大，还非常谨慎。万一是牛神王，他也无惧，因为这是穆家最新研究出来的合金材料，坚硬的过分，可以挡炮弹，更能防箭雨。